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没事哈。这两天呢，有朋友给我要甜甜圈的教程，我出门呢就去买巧克力，但是没买到。今天呢，就打算给大家分享一个家庭版的做法，特别的简单，家里面呢只要有面粉、鸡蛋、白糖就能做，也很好吃。现在呢，咱们去和面。300克的普通面粉，3克的酵母粉，10克的白糖，打入1颗鸡蛋，先把鸡蛋搅散。150克的微牛奶和面，搅拌成面絮，再加入15克的食用油，揉成一个光滑稍软的面团，盖上盖子，发酵到2倍大小。现在面已经发好了，排一下气，排完气之后搓成长条，下8个面剂，把每一个小面剂稍微揉2下，再掌心团圆，按扁，醒20分钟。现在已经醒发好了，体积明显变大了。用手指在中间戳一个洞，然后提起来，再这样转几下，这样一个胚子就做好了。油温6成热下锅，全程用中火炸。底面稍微上色之后翻面，炸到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蘸一些白砂糖，听说长得好看的、涨工资的、涨运势的、发大财的，全都关注小哈了。